icon， 有没有看到 icon 旁这个地方不是可以选，点下去就会有 17个，有没有？17个那个 icon 就出来了。那这个是系统内建，就 jQuery Mobile 已经帮你建立好的17个图档。那如果你要18个以外的，有没有？你可以自定，自己可以画出你要的大小啊。这个好像第三章里面也有讲啊，大小大概18×18，然后你可以加上去，但是要写一个 CSS。 它就会自动去把你那张图放进来，哦，不过这个部分我们后面会讲怎么样制定小说图，哦，所以你 App 上面你要什么图都有什么图了，哦，非常可以做得非常的漂亮。OK， 那我们第一个新书登场用 Info， 哦，所以你游标放在新书登场最新消息上面，然后呢点 Data Icon Info，OK， 第二个新书登场对不对？在 Data Icon， 请你点什么呢？就是Star。 Star 的话 S 开头嘛哈，所以找最下面这个，然后认证课程，比如说我用一个内建的是 Grid 哦 ，Grid 就是表格嘛哈。OK， 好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完成之后呢，这个时候我们来怎么样？及时看一下，按下去，有没有看到？就这么简单，按钮马上就帮你放上去了。哇，这个方式是简直是太容易了哈。 对于工程师来说啊，我那时候刚看到这个，我就觉得哇，就觉得很怎么讲，很不可思议哈。因为你要真的用那个 Android 这个环境来开发，光做这个就已经头大了。好，那在 PhoneGap 里面呢，很快的就可以做出来。另外哈，颜色可不可以变更？当然也可以变更啊。 OK， 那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哈，在上面把这个图给做出来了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试试看哦。